林芊瑩坦言面对好多挑战。歌手林芊瑩 Irene 到新城播接受葉文輝 Belly 主持的理事会录音访问，宣第三首派台歌《请不要说对不起》。今年才出道的 Irene 面对娱乐圈所有人事物都相当好奇，我就好似个中一的插班生，面对好多挑战，但我真系唔系惊。 Irene 解释性格关系，她对身边相处的人都像朋友，没有包袱，也不会去包装自己，宁愿做最真的字。不过原来 Irene 小时候不但五音不全，还有我公喉，我讲嘢都唔识讲，把声状态超差，不过依家24岁可以现做歌手梦想，所以我要冲啊！身形娇滴滴的 Irene 原热爱做 gym 操 fit 身形，她笑言因为自己太喜欢吃东西，而要多做运动。我可以24小时不停都食嘢，但系食到好饱，系少食多餐。所以一星期都会做3、4次动，令到自己身形唔好太肥。提到新歌请不要说不起， Irene 指新歌讲述对一段关系感到失望，大家都无奈又不懂怎去处理，所以决定分手。 Irene 直言我上段感情因为禁而有共识地分手，唱嘅时候都有眼湿湿。详细节目内容请留意10月17日傍晚6时新城信台理事会节目，网址 https://www.meteradio.com/hk/metroinfo/